哎呦，等我一下。2名员警拿手电筒沿着边坡一路向下，准备救援受困民众。地面凹凸不平，崎岖难行，四周黑漆漆，杂草丛生。救难人员花了一番功夫，终于接近这辆闪双黄灯的自小客车，从里头救出受困民众。周四晚上7点左右，宜兰礁溪刨仑村这辆自小客车不明原因滑落边坡，穿过草丛掉到溪床边坡，民众听到巨响，赶紧报警。很大声，像碰撞，然后有就穿过这个树林的声音吧，然后就怪味道传出来，那个警车跟救护车都有来，可是没有找不到人，这样。那是因为他按喇叭，那我们看到了。据了解，当时救难人员把人从车内救出，男子睡到打呼，怎么也叫不醒，赶紧先将人送医。另外，车内还发现2罐啤酒罐以及棕色瓶子，内装不明液体。经派员前往处理是那个潘姓男子驾驶自小客车已因这个夜间路况不熟致车辆掉落河床。初步检视其头部有受伤及流鼻血情势，先送往这个阳大医院救治中。男子身受重伤，抽血检验没酒驾。至于怎么会好端端的突然滑落边坡，详细的事故原因有待后续厘清。民事新闻黄富义宜兰报道。